我叫小丽，和我老公是朋友聚会上认识的。和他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们就都注意到了彼此，所以在吃饭的过程中，我跟他喝了好几杯酒，并且不好意思地问他很多问题。万万没想到，他毫无遮拦，什么事都和我说，所以我们第一次聚会聊得非常开心。那晚聚会过后，我们留了彼此联系方式，也是从那过后，我们每天都会在短信上聊天。每个礼拜天，我们公司统一休息，他会到我住的地方接我，让我陪他出去逛街、吃饭、看电影等等。就这样，我们慢慢成为了男女朋友。恋爱过不久，他就在外面租了一个房子，让我搬过去和他一起住。起初我是不同意的，因为我觉得才刚刚谈恋爱，肯定不能这么快就住在一起。可是他一哭二闹三上吊，我实在没有办法，才答应了他。和他同居后，他把我照顾得非常好，每次我想吃烧烤，他都会跑很远的路给我买。每次我来例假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他给我熬红糖水，给我揉肚子，让我感觉他非常的贴心。也是在那段时间，我深深地爱上了他。后来同居一年左右，我就把他带回了家，见了父母。我父母对他的第一印象非常好。后来又过了一年，我们两个就举办了婚礼。我们结婚后，我就和他回了他们的老家生活。一开始一切都正常，可是没想到大年初一到大年初三的那三天，他本性就暴露了。我觉得我真是瞎了眼，居然爱上这么一个男人。大年初一的时候，他不在家里陪着我和父母看电视，竟然外出和朋友喝酒。后来我是担心他的安危，一个人找到了酒吧。我到酒吧后，没想到他左手搂着个女人，右手抱着个女人，一下子让我火冒三丈。往日在我心目中的完美形象，一下子让我觉得非常恶心。后来我为了给他面子，没有跟他吵闹，就拉着他回家了。回家后，我的公公婆婆知道这件事，帮我教育了他。我也是因为刚刚结婚没有办法，所以只能原谅他，并且他也跟我保证以后不会这样了。可让我最心痛的是大年初三那天，他又和自己的同学伙伴去棋牌社赌钱了。一开始他跟我说只是打打牌什么的，休闲娱乐而已，让我不用担心。他很早就回来了，可我在家一直等啊等啊，等到一点左右他还没有回来，于是我就给他打了个电话，第一遍是不接，后来是挂了，再后来就是关机了。而我又不知道棋牌室在哪，再加上自己困得不行，所以就先睡了。第二天他回来的时候满身疲惫，并且头发乱糟糟的。我问他这是怎么了，搞得这么疲惫。他哭着和我说，昨天晚上自己手气太背，把我们结婚的钱，包括我妈给我的压箱钱全部给输完了，不仅如此还欠他朋友5万块钱。我听到这些顿时哭了出来，差点晕厥过去。过了许久，我痛定思痛，给他说了一句，过完这个年等民政局上班，我们就离婚吧。